星期五清晨6:51，一艘内地船载住3名嘅男船员，驶至蒲台岛对开嘅时候，怀疑船身入水倾侧，船上两人堕海，救援人员接报赶到现场救人，同时政府飞行服务队直升机都有出动协助搜救。据悉，水警轮喺船上救起其中一名船员，佢当时清醒并冇受伤。其后水警轮再喺海中救起一名昏迷嘅男子。他由直升机急送往东区医院抢救，可惜宣告不治。而另一名堕海失踪的船员在同日的早上10:50左右已获寻回，他没有受伤，无需送院。